麒麟是我国古代传说中的一种神兽，雄的叫做麒，雌的叫做麟，合起来就称为麒麟了。据说它形状像马，长着龙头、牛尾、马蹄，浑身还长着鱼一样的鳞片。它口能喷火，吼声如雷，但性情却十分的温和，从来不伤害人畜，连花草也不随便的践踏，因此人们又称它为人兽，把它作为吉祥的象征。相传春秋时候，在山东曲阜有一条阙里街，街上有一户姓孔的人家，这家的男主人叫做舒良鹤，女主人叫做颜辉在。舒良鹤66岁了，他有很多的女儿，但是儿子却只有一个，叫做孔孟皮。而孔孟皮的脚还天生有残疾，不能担当家业，夫妻俩十分的忧虑啊，常常一起到附近的泥山上去祈祷，希望上天能再赐给他们一个儿子。也许是舒良鹤和颜辉在的祈祷感动了上天，不久以后呢，颜辉在真的是怀孕了。一天夜里呢，忽然有一头麒麟踏着祥云来到了阙里，它浑身的鳞片金光闪闪的，非常的漂亮。麒麟举止优雅，它走到孔鹤家附近，不慌不忙地从嘴里吐出一块方帛来，上面还写着文字：水晶之子孙，衰周而速亡，辉在贤明。第二天麒麟不见了，从舒良鹤家中传出一阵响亮的婴儿啼哭，一个小男孩降生了。邻居们都说都是麒麟送来的孩子，那块方帛上写着的字就是说这个孩子将来长大以后会是帝王一样的德性，却不居帝王之位，所以叫做肃王，是一位难得的大贤之士。舒良鹤听了非常高兴，他想了想，觉得这个孩子是自己和妻子经常去泥山祈祷感动了上天才得到的，所以呢就给孩子起名为秋，字中尼。这个孩子长大了以后果然具有大贤大德，被尊称为肃王，万世师表，古往今来为无数读书人所敬仰，他就是我国历史上著名的圣人孔子。而麒麟送子的故事也由此流传开来了。好，今天我们就聊到这儿，我们下期再见。